听听它的叫声，它的名字叫做暗物质火龙果，长着一双冰蓝色眼睛，神态凶狠凌厉，颈部还环绕一圈光环。我们用普通僵尸测试它的基础攻击。暗物质火龙果张大嘴部蓄力，从口中喷射出暗物质能量弹攻击，看似很强，实则很弱，一只普将都打老半天才消灭掉。实战输出完全配不上霸气的外观，有华丽的攻击特效，输出能力却不尽人意。它还拥有暗影形态，全身会从原本红色转变为蓝紫色。它的攻击模式不变，依旧远程发射能量弹，伤害没有变化，附加减速效果。然后是暗物质火龙果的大招，是从口中射出一道蓝色激光束。